我就是喜欢这样的丧气。冯公子，您年轻的时候可不是这个样子的。学生们都看着呢。啊，我们不看你们，四爷跟平常一样就行了。好。你说的我像这儿常客一样，我根本就不认识，是吧，花花？燕公子，听说您回绝了苏家小姐，可确有此事？您这不否认，我们可就当真了。难不成你已经有心上人了？可连苏家小姐这样蕙质兰心、秀外慧中的女子，您都看不上，究竟怎样的女子才能得您的心呀？您给我们讲讲，让我们也开开眼啊。是啊，让我们也知道是哪位奇女子，我们也好跟着学习学习。您喝酒。哦，不不不，在下真的不胜酒力。您就喝了吧，喝一点嘛。刚喝过。冯博士，霍博士，别客气，找他们喝就行了。姑娘，找他们喝啊。哎，你们喝。啊，真的真的真的，我谢谢谢谢。这个，还有谁想朝四爷敬酒的？尽管对着我来就是，对着我来就是。其实我心中确实已经有一位女子了，温柔敦厚，知书达理，蕙质兰心，贤良淑德。这些词儿都与他无关，甚至说这些词儿与他都相反。活泼洒脱，鬼灵精怪，与你们印象中的大家闺秀都截然不同，但我就是喜欢这样的她，我就是喜欢这样的丧气。四爷，你们俩可算说出来了，我真的要憋死了。我跟你们说，之前在山上的时候，我就已经……燕爷，燕四爷，这桑家的女婿也不好当啊。我觉得倒是没什么关系。来来，喝酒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早就看出来，燕四爷啊，对桑琪啊与众不同，你不觉得奇怪？很正常。我早就算过了。咱们国子监啊，必有一场姻缘。你可得了吧！你的冠上每次都是花雕，什么时候出过姻缘过？阿七，就做事吧。喝一杯吧。我就是你的奇女子，没想到吧？来来来，共饮此酒。真舍不得你们啊！谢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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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